迦南诗歌第200首，十个童女。十个童女迎新郎，五个童女喜洋洋，油满灯亮带子树上，警醒预备迎新郎。十个童女迎新郎，五个童女慌慌张张，只因有灯没有油，黑夜怎能找到油房。忽听半夜有人喊，新郎来了，快迎新郎。弟兄姐妹，仔细想想，谁能迎接主在婚宴上。让我们一起读圣经，马太福音25章1节。那时，天国好比十个童女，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。参考圣经，马太福音25章2至13节。迦南之音，属灵生命预备充足，时刻警醒等候主来。主题：灵命成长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求你让我们的属灵生命日渐增长，做那灯油充足的聪明童女，与你一同做你婚礼的宴席。